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志哥。今天这期节目，我想请屏幕前的每一位朋友都暂时放下手里的家务，找个安静舒适的地方坐下来，咱们好好聊一件可能每天晚上都在折磨着您，让您苦不堪言，却又往往被当成年纪大了自然现象而无奈忍受的痛苦小事。这件小事就是夜尿频多。朋友们，您仔细回想一下，昨天晚上您睡了一个整觉吗？是不是刚躺下迷迷糊糊睡着没多久，就被一阵尿意给憋醒了？一看表，才凌晨1点，好不容易爬起来，披上衣服，哆哆嗦嗦地走到卫生间，结果只尿了一点点，回到床上，翻来覆去半个多小时才重新入睡。结果到了凌晨3点、4点，那股烦人的尿意又来了。一整个晚上，起夜3次、4次，甚至5、6次，这哪里是在睡觉？这简直就是在受大罪。每一次从温暖的被窝里钻出来，身体都要经受一次冷热交替的剧烈刺激。对于咱们中老年朋友来说，半夜里血压本来就不稳定，猛地一起床，冷风一吹，血管骤然收缩，那可是诱发脑梗、心梗的危险时刻。更别提半夜里视线模糊，腿脚发软，万一在去卫生间的路上不小心滑倒摔了一跤，那后果简直不堪设想。而且被这频繁的夜尿一折腾，原本就不深度的睡眠被彻底切碎。第二天早上醒来，整个人头昏脑胀，眼圈发黑，浑身酸痛，一点精神都没有，连白天带孙子去公园散步的力气都被抽干了。很多朋友去医院查过，前列腺稍微有点肥大，或者泌尿系统也没什么大毛病，医生往往开点药，或者干脆告诉您岁数大了，膀胱控制力弱了，少喝点水就行。可是您晚上明明连一口水都不敢喝，甚至连晚饭喝口汤都提心吊胆，那夜尿怎么还是那么多呢？如果您正面临着这样的困境，那么今天志哥要给您带来一个天大的好消息。在咱们中医和现代营养学的双重验证下，有一种您每天在菜市场都能看到，便宜的不能再便宜的普通水果，只要您懂得给它找对一个黄金搭档，它就能发挥出不可思议的补肾固摄功效。吃上一段时间，它能帮您把夜尿的次数大幅度降下来，让您重新找回一觉睡到大天亮的幸福感。在进入主题前，如果大家关心自己和家人的健康，请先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并开启通知，这样就不会错过未来更多实用的健康知识了。在这里，我们只揭示那些主流媒体很少会坦诚告诉您的健康真相。如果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请在评论区输入1，这是对我们持续创作最温暖的支持。也欢迎大家在下方留言区分享你们的见解和经验。好了，咱们闲言少叙，直接把今天的主角请出来。这神秘的水果不是什么稀罕物，它就是家家户户果盘里常备的香蕉。一听到香蕉，我估计屏幕前有80%的朋友都要皱起眉头，甚至想要反驳我了。志哥，你这不是胡说八道吗？人家都说香蕉是寒性的，吃了伤胃，还有人说吃香蕉伤骨头，容易得关节炎。你现在居然说香蕉能补肾治夜尿，这简直是天方夜谭啊！朋友们，请您先平复一下心情。作为一名在临床一线摸爬滚打了几十年的资深医师，我太了解大家对香蕉的这些深深的误解了。今天我不仅要为香蕉洗刷冤屈，还要手把手教您怎么把这根普通的香蕉吃出名贵补药的效果。咱们先来看看为什么很多人觉得香蕉不好。咱们中老年人随着年龄的增长，身体的阳气是在逐渐衰退的，尤其是脾胃的阳气。中医讲脾胃虚寒，很多老人家稍微吃点凉的硬的，胃里就翻江倒海的难受。而香蕉从它的中医属性上来说，确实是偏寒凉的。
如果您大清早起来空着肚子，从冰冷的桌子上拿起一根香蕉就扒皮生吃，那这股寒凉之气长驱直入，肯定会让您原本就虚弱的胃肠发生痉挛，引起胃痛、腹泻。这是您吃的方法不对，没有考虑到自己的体质，而不是香蕉本身的错。至于说香蕉伤骨头，那更是无稽之谈。不仅不伤骨头，香蕉里反而富含丰富的镁元素。镁元素在咱们身体里是一个天然的肌肉放松剂。很多朋友半夜睡觉容易小腿抽筋，疼得死去活来，除了缺钙，很大一部分原因就是缺镁。补充充足的镁元素，能让紧绷的肌肉得到深度的舒缓和放松。而且香蕉质地软糯，对于那些牙口不好、咀嚼困难的长辈来说，简直是最完美的天然营养包。更重要的是，香蕉在营养学界一直有着快乐水果和安眠药的美誉。为什么这么说？因为香蕉里含有一种非常珍贵的氨基酸，叫做色氨酸。色氨酸进入人体后，会在大脑里经过一系列复杂的化学反应，先转化成让人感到心情愉悦、放松的血清素，然后再进一步转化成能够直接诱导深度睡眠的褪黑素。所以吃对香蕉对于改善中老年人入睡困难、睡眠浅的问题有着实打实的科学依据。既然香蕉有这么多好处，那我们怎样才能避开它的寒凉，把它安神助眠、补充微量元素的好处发挥到极致，同时还能解决让人头疼的夜尿问题呢？这就要靠志哥今天要教您的绝密搭配了。咱们先来讲这第一种，也是效果最显著的黄金搭档——香蕉搭配核桃。这可是补肾固摄、消除夜尿的王牌组合。为了让大家彻底听明白这个方子为什么管用，咱们得先挖一挖夜尿多、睡不成的病根到底在哪里。在咱们中医的理论体系里，水液在体内的代谢是一个非常庞大且精密的工程，而这个工程的总工程师就是咱们的肾脏。中医常说肾主水，肾脏负责把体内有用的水分蒸腾气化，重新吸收利用，把多余的废渣和污水变成尿液，输送到膀胱里储存起来。膀胱呢，就像是一个水库，但这个水库的闸门紧不紧，完全取决于肾气足不足。年轻人肾气充沛，水库的闸门关得死死的，哪怕晚上喝了一大杯水，膀胱也能稳稳地憋住，一觉睡到大天亮。可是随着年纪越来越大，肾气逐渐衰虚，那道控制水库的闸门就像是生了锈、失去了弹性的老旧弹簧，稍微有一点点尿液积攒在膀胱里，闸门就兜不住了，疯狂地向大脑发送我要排尿的信号。这就是为什么您明明没喝多少水，却一晚上要跑无数趟厕所的根本原因。不仅如此，肾还主骨生髓，通于大脑。肾气不足，不仅膀胱兜不住尿，大脑也会缺乏滋养，导致神不守舍，睡眠前稍微有一点风吹草动就会惊醒。所以要解决夜尿和失眠，光靠憋尿是没用的，必须从根本上把肾气给补足，把那道闸门给重新拧紧。这时候核桃就该闪亮登场了。大家平时吃核桃，往往只知道它形状长得像人类的大脑，觉得它能补脑，这没错。但核桃在中医典籍里更是一个温补肺肾、定喘固精的绝佳上品。核桃性温，味甘，它不仅能温补咱们命门之火，让肾脏重新获得源源不断的动力，更绝的是核桃有一种收敛的特性，它能帮助虚弱的肾气去收紧膀胱的括约肌。大家想一想，香蕉是软糯的，富含色氨酸和镁，负责放松大脑，诱导睡眠；而核桃是坚果，性偏温热，负责温补肾气，收紧膀胱。
这一软一硬，一寒一温，搭配在一起，简直就是天作之合。核桃的温热完美的中和了香蕉的寒凉，香蕉的润泽又化解了核桃吃多容易上火的弊端。这不仅是一道美味的下午茶，更是一剂调理身体的天然良药。那这个搭配具体怎么做、怎么吃呢？做法非常讲究，您可得听仔细了。我不建议大家大清早吃，也不建议临睡前吃。临睡前吃东西会增加肠胃负担，反而影响睡眠。最佳的食用时间是在每天下午的3点到5点之间。为什么选这个时候？因为在子午流注的经络学说里，下午3点到5点正好是足太阳膀胱经当令的时辰。在这个时间点，膀胱经的气血最活跃，咱们把补肾固膀胱的食物吃下去，药物的有效成分能够极其精准，高效的循经而走，直达病所，事半功倍。具体的做法是，您取半根熟透的香蕉，记住只要半根就够了，太多了容易增加糖分摄入。把这半根香蕉放在一个小碗里，用勺子的背面把它碾压成细腻的香蕉泥。香蕉压成泥之后，它的植物细胞壁被破坏，里面的营养成分更容易被咱们衰退的肠胃吸收。然后您取3颗原味的生核桃，一定要是原味的，千万不要买那种盐焗的琥珀核桃或者加了各种香精调料的核桃，那些添加剂只会给您的肝肾增加排毒的负担。把生核桃剥出核桃仁，放在案板上，用刀背拍碎，切成细细的核桃碎。把这些核桃碎均匀地撒在香蕉泥上，用勺子搅拌均匀，一口吃下去，香蕉泥的香甜软糯，混合着核桃碎的酥脆脂香，口感丰富极了。核桃里的优质不饱和脂肪酸，还能帮助香蕉里的一些脂溶性维生素更好地被身体吸收利用。我曾经有一位老患者李大爷，常年受夜尿困扰，一晚上起夜5次，整个人肉眼可见的憔悴。我让他停了那些乱七八糟的偏方，就坚持每天下午吃这个香蕉核桃泥。刚开始几天他觉得没啥大感觉，但我嘱咐他一定要坚持。大概吃到第2个星期的时候，李大爷满面红光的来找我，说简直太神奇了，起夜的次数从5次降到了2次，而且中间睡得特别沉，好几年都没睡过这么踏实的觉了。这就是食物的奇妙力量，润物细无声，却能从根源上拨乱反正。说完了夜尿，咱们再来聊聊中老年人面临的第2大难言之隐——便秘。这时候咱们就要请出香蕉的第2个黄金搭档了。温开水。很多朋友一听香蕉能治便秘，只要一解不出大便，立刻就去买一大串香蕉，大清早空腹连吃2、3根，结果呢，大便不但没排出来，反而胃里一阵阵地绞痛，直冒冷汗，甚至肚子胀得像个皮球。朋友们，这就又回到了咱们刚才说过的那个老问题，香蕉偏寒凉。咱们老年人的便秘，绝大多数不是因为体内火气太大引起的热秘，而是因为气血虚弱，肠道津液枯竭，肠胃蠕动无力引起的虚秘。这就好比一条干涸的河道，水流太小，里面停着一条船，任凭您怎么推，船就是一动不动。这时候如果您空腹吃下寒凉的冷香蕉，寒气会让肠道原本就无力的肌肉发生收缩痉挛，原本停滞的粪便被卡得更死了，怎么可能排得出来？那为什么还要用香蕉呢？因为香蕉里确实含有非常丰富的水溶性膳食纤维，特别是果胶。果胶这种物质非常神奇，它不被肠胃消化，但它有一个超级本领，就是吸水。当它遇到水分时，会像海绵一样疯狂膨胀，体积变大，变得柔软湿润。
这种膨胀后的果胶混合在粪便中，能够有效地增加粪便的体积，软化干硬的粪便，并且温和地刺激肠壁，促使肠道恢复自然的蠕动反射。这就好比给干涸的河道里注入了大量的水，水涨船高，那条搁浅的船自然就能顺流而下了。这种通过物理吸水来软化粪便的通便方式，在医学上叫做渗透性软化，它是最安全、最不伤肠胃的。它不像那些含有大黄番泻叶的刺激性泻药，那种药是靠粗暴的刺激肠黏膜抽搐来排便，吃久了不仅会产生严重的依赖性，还会导致结肠黑变病，甚至增加患肠癌的风险。那么怎样才能化解香蕉的寒气，让它发挥出温和通便的奇效呢？志哥教您一套晨起温热唤醒法。每天早上起床后，您先别急着去洗漱吃早餐，也别碰冷冰冰的水。您先去厨房给自己倒一杯50到100毫升的温开水，注意水温在40度左右，不烫嘴，但摸着温热即可，不要大口猛灌，要一小口一小口的慢慢喝下去。这杯温开水就像是春天的暖风，能够立刻唤醒您沉睡了一整夜的肠胃，给干瘪的消化道补充第一波急需的水分，同时温热的属性能够驱散脾胃的寒气。喝完水之后，静静地等上5分钟，让这杯水在肠胃里充分散开。这5分钟里，您可以准备一根熟透的香蕉，千万不要扒皮，直接把带着皮的香蕉放进一个干净的深碗里，然后倒入60-70度的热水，把香蕉浸泡在水里，泡个2-3分钟，用手摸一摸，感觉到香蕉皮表面温热了，这时候再把香蕉拿出来，剥去外皮。您看，经过热水的温阳，香蕉内部的寒气已经被大大驱散，吃进嘴里是温温乎乎的，对胃肠毫无刺激。这温热的香蕉进入刚刚被温开水滋润过的肠胃里，果胶开始大口大口的吸收刚才喝下去的水分，迅速膨胀软化。这种温和通便的组合，对肠胃虚寒、容易肚子胀气、大便干结如羊粪球的长辈来说，简直就是天然的肠道润滑油。坚持这么吃一段时间，您会发现早上的排便变得异常顺畅，不需要费9牛2虎之力，那种轻松通透的感觉，绝对会让您一整天都心情舒畅。讲完了补肾液尿和润肠通便，咱们再来解决一个让很多朋友在冬天苦不堪言的问题：手脚冰凉。这就需要用到香蕉的第3个，也是最具异域风情的一个黄金搭档了。肉桂粉，咱们有些朋友，特别是女性长辈或者体质偏阳虚的朋友，一年四季都比别人怕冷，一到了冬天，那双手双脚就像冰块一样，怎么捂都捂不热。晚上钻进被窝里，睡了大半夜，被窝里还是凉气逼人，2只脚冰凉刺骨，冷得根本睡不着觉。平时总觉得胃里有股凉风往外窜，稍微吃点不合适的就拉肚子。这种体质在中医里被典型的归类为阳虚寒凝，体内的阳气就像是冬天里微弱的火苗，根本无力把温热的气血推送到四肢的最末端，所以手脚才会冰冷。要对付这种深沉的寒气，咱们必须得找一位能够引火归元、温中散寒的猛将。在众多香料和中药里，肉桂绝对是当之无愧的王者。肉桂性大热，味道辛甘，它有一股浓郁、穿透力极强的香气。它不仅能温暖脾胃，散去中焦的寒气，更厉害的是，它能把身体上部的虚火引到下半身，去温暖那冰冷的肾水和双脚，能够极大的促进全身的血液循环，
让那些僵硬收缩的末梢血管重新舒展开来。可是肉桂太热了，单吃容易上火，而且味道太冲，很多人受不了。这时候用香蕉来搭配它，又是一次完美的化学反应。怎样做这份驱寒暖身的特殊美味呢？这一次咱们要动用平底锅了。您取一根熟透的香蕉，剥去外皮，用刀切成大概1厘米厚的圆片，在平底锅里刷上薄薄的一层好油，比如橄榄油或者少量的黄油，开非常小的火，把香蕉片平铺在锅底进行干煎。在小火的缓慢加热下，香蕉本身含有的天然糖分会发生美妙的焦糖化反应，表面会慢慢变成诱人的金黄色，散发出一股极其浓郁的焦甜香气。热量不仅彻底改变了香蕉原本的寒性，反而赋予了它温热的属性。当香蕉片两面都煎得微微发黄变软的时候，您把它盛到小盘子里。这时候最关键的一步来了，趁着香蕉还冒着热气，您取极少量的纯肉桂粉，大概也就是捏一小撮，均匀地撒在煎好的香蕉片上。肉桂粉的辛辣热烈遇到煎香蕉的温热甜糯，那股香气会在瞬间被激发出来，整个厨房都会弥漫着一种让人感到温暖安心的治愈系味道。您在晚上睡觉前1个小时，或者觉得手脚冰凉的难受的时候，吃上几片这种肉桂煎香蕉，它吃起来像是一款高级的甜品，但实际上却发挥着神奇的药理作用。肉桂的辛热顺着香蕉的甘润进入体内，您会感觉到一股暖流从胃部慢慢升腾起来，顺着血液向四肢百骸蔓延。原本冰冷发麻的脚趾头，不知不觉就变得温热起来了，全身暖和了，紧绷的神经放松了，钻进被窝里，很快就能安然入睡，而且这一觉会睡得异常温暖踏实。朋友们，讲到这里，咱们已经把香蕉这3种化腐朽为神奇的黄金搭档给您详细拆解完毕了。香蕉配核桃，补肾固尿助睡眠；香蕉配温水，温和通便护肠胃；香蕉配肉桂，驱寒暖身促循环。但是作为一名负责任的医生，志哥在这个时候必须要给大家踩一脚紧急刹车。食物虽然好，但世间万物相生相克，甲之蜜糖可能是乙之砒霜，并不是所有人都适合放开肚子吃香蕉的。接下来我要说的这3类人群，在吃香蕉这个问题上必须慎之又慎，否则会酿成大祸。请大家务必竖起耳朵听。好，顺便在脑海里过一遍，看看自己和家人有没有这类情况。第一类绝对要警惕的人群，患有严重肾脏疾病，特别是已经处于肾功能衰竭，正在进行洗肾的患者。咱们在前面的内容里确实明确提到了香蕉能够辅助补充肾气，改善夜尿频繁的问题，但是大家一定要把前提条件搞清楚，那是针对肾气虚弱、膀胱控制力下降的普通人，也就是说您的肾脏零件还是完好的，只是功能上有点疲软，有些老化。如果您或者家人的肾脏发生了实质性的严重病变，那个原本负责过滤体内毒素和废物的人体净水器已经彻底罢工了，那香蕉对您来说就绝对是一道不可逾越的禁区。这背后的科学原因到底是什么呢？因为香蕉里含有一种矿物质，它的含量非常丰富，远超一般的水果，那就是钾。钾离子在正常人体内，那可是个不可或缺的好东西。它就像是咱们人体这部精密机器的火花塞，能够维持心脏规律强劲的跳动，还能保证全身肌肉的正常收缩和放松。正常人的肾脏如果察觉到血液里的钾元素吃多了，超标了，就会非常聪明的
通过尿液把它排泄出去，让身体始终保持在一个完美的平衡状态。这就好比一个有着完善泄洪系统的水库，水多了自然就开闸放水，永远不会溃堤。但是对于肾脏已经坏掉的患者来说，情况就完全是另外一回事了。他们的肾脏失去了排泄功能，连普通的水分和尿液都排不出来，更别提去排泄这些多余的钾离子了。如果在这个危险的时候，肾病患者吃下了一根钾含量非常高的香蕉，大量的钾离子就会随着消化系统迅速进入血液。可是他们进入血液之后，却发现无路可走，根本排不出去，于是就会在血液里疯狂的大量蓄积。这在医学上叫做高血钾症。朋友们，高血钾可是内科急诊中非常致命的一种危急重症。咱们的心脏之所以能有规律的跳动，全靠体内的电解质维持着微妙的平衡。血液中一旦出现了过高的钾离子，就会直接干扰心脏的电传导系统，严重抑制心脏的跳动。最可怕的是，高血钾往往没有任何明显的先兆症状，患者可能前一秒还觉得挺好，和家人有说有笑，下一秒突然之间就会出现心律严重失常，紧接着就是心跳骤停，瞬间就会危及生命。这绝对不是危言耸听，在真实的医院急诊室里，因为没有严格忌口，贪吃高钾水果而导致心跳骤停被紧急送来抢救的透析患者屡见不鲜，教训十分惨痛。所以如果您是肾衰竭或者正在洗肾的患者，请坚决将香蕉拉入您饮食的黑名单，一口都不要碰。您可以选择吃一些钾含量相对较低的水果，比如苹果、梨子，这样才能保证咱们生命的安全。第二类需要万分小心的人群，糖尿病患者。很多患有糖尿病的老病号，一看到香蕉端上桌，就连连摆手，避之不及，嘴里说着：“哎呦，这香蕉太甜了，我吃一口这血糖肯定得飙升，绝对不能吃。”其实这种一刀切的想法是有偏差的。糖尿病患者并不是绝对不能吃香蕉，这里的关键玄机全在于您怎么去挑选香蕉的熟度，以及您用什么样的方法去吃它。咱们先来说说这挑选的学问。如果您去果篮里选那种皮上已经长满了黑褐色的斑点，捏起来软塌塌，闻起来香味扑鼻的熟透香蕉，那志哥必须承认，这种香蕉对您来说确实是一枚升糖的定时炸弹。为什么呢？因为随着香蕉一步步走向成熟，它里面原本复杂难消化的淀粉会在酶的作用下完全转化成了非常容易被人体吸收的简单糖类，比如葡萄糖和果糖。这种熟透的香蕉吃进肚子里，糖分瞬间就会进入血液，您的血糖曲线就会像坐火箭一样直勾勾的往上飙升。这对胰岛功能本就脆弱的糖尿病患者来说，是万万承受不起的巨大负担。但是大自然就是这么神奇，如果您调转方向，去选择那种表皮刚刚发黄，但是两头还带着明显的青绿色，用手捏起来感觉比较硬挺的香蕉，情况就大不相同了。这种偏轻的香蕉里，糖分还没有来得及完全转化，更重要的是，它里面含有大量的抗性淀粉。什么是抗性淀粉？您可以把它理解为一种类似膳食纤维的好东西。抗性淀粉在咱们人体内的消化吸收速度非常非常慢，它甚至能逃过小肠的消化，直接进入大肠去喂养那些有益的肠道菌群。正因为它消化得慢，所以它不仅不会引起血糖的剧烈波动，反而能够给您提供长久的饱腹感，让您不至于饿得心慌。甚至现代医学研究还发现，适量的抗性淀粉对改善身体的胰岛素敏感性还有一定的辅助帮助。虽然这种偏轻的香蕉糖尿病患者能吃，
但志哥要给您立下规矩，必须严格遵守3个铁律，少一条都不行。第1条铁律，严格控制量，就算它是偏轻的，就算它有抗性淀粉，它归根结底还是水果，含有碳水化合物，每次最多只能吃半根，剩下的一半怎么办？您可以连着皮切开，把剩下那半根的切口处用保鲜膜紧紧包住，放在阴凉处，留着明天吃。第2条铁律，绝对不能空腹吃。咱们早晨起床或者下午肚子咕咕叫的时候，胃肠道吸收能力最强。如果空腹吃香蕉，哪怕是半根偏轻的，糖分也会在没有阻碍的情况下迅速进入血液。空腹吃水果是血糖管理的大忌。第3条铁律，必须懂得搭配着吃，这就是控制血糖的最高级技巧。您可以把这半根偏轻的香蕉切成小块，放在一杯无糖的原味酸奶里拌着吃，或者在吃香蕉的同时配着吃一个水煮鸡蛋。为什么要这么搭配呢？因为鸡蛋和酸奶里面含有丰富的优质蛋白质和脂肪，这些蛋白质和脂肪进入胃部之后，会形成一道厚实的物理屏障，大大延缓胃部的排空速度。它们就像是踩住了消化系统的刹车，死死地压住香蕉里的糖分，让糖分只能一点一点的像挤牙膏一样缓慢地释放到血液中。这样一来，您的血糖就会以一条非常平缓的曲线慢慢上升，避免了危险的波峰波谷。通过这种巧妙的搭配，您既解了想吃水果的馋，给身体补充了必须的营养，又万无一失地保证了血糖的安全，这才是真正的懂吃会吃。第3类需要特别警醒的人群，经常受到便秘困扰的朋友，您千万不要掉进吃青香蕉的陷阱里。在咱们老百姓的口口相传中，香蕉能通便，似乎已经成了一个不加思考的常识。很多常年排便不顺畅的朋友，只要一觉得肚子胀，去超市买水果的时候就直奔香蕉区。而且他们往往有一个非常错误的心理，看到那种全黄熟透的香蕉，觉得买回家放不住，容易坏，非要刻意去挑那种青色占了大半，捏起来硬邦邦的生香蕉买回家。回到家连气都来不及喘，迫不及待地剥开皮就吃掉2根，满心期待着肠道能立马畅通无阻。可是结果呢，往往是事与愿违的悲剧。原本只是有点不通畅，2、3天没解的大便，吃了这青香蕉之后，这下彻底像是被水泥封住了一样，死死地堵在肠道里了。随之而来的就是肚子胀气，胀得像个皮球，一阵阵的腹痛，蹲在卫生间里半个小时，急得满头大汗，却无济于事，难受得要命。很多朋友就纳闷了，怎么大家都说是通便神器的香蕉，到了我这儿反而变成加重便秘的元凶了呢？这就不得不把生香蕉里隐藏的一个非常难搞，也是专门干坏事的成分给揪出来了。它的名字叫做鞣酸。为了让大家更直观地理解什么是鞣酸，您在脑海里想象一个画面：如果您曾经不小心咬了一口还没熟透的青柿子，您的嘴里是不是瞬间感到一种强烈的干涩感？那种感觉就像是口腔里的水分瞬间被抽干了，整个舌头和口腔内壁都紧紧地收缩在一起，麻木不堪。这种让您嘴巴发麻发涩的物质，就是鞣酸在作怪。鞣酸这种物质有着非常强大的收敛作用。当您把含有大量鞣酸的生香蕉、青香蕉吃进肚子里，这些鞣酸大军浩浩荡荡地进入肠道后，它们不仅不会去润滑您的肠道，反而会发挥它们作为收敛剂的本性，像一台大功率的强力脱水机一样，疯狂地吸收原本就停留在肠道粪便里的宝贵水分。不仅如此，鞣酸还会和肠道里的蛋白质结合，
把蛋白质凝固起来。大家想一想，咱们便秘的朋友，粪便本来就已经因为缺乏水分而变得干硬了，被这鞣酸这么一通疯狂的脱水和凝固操作，那粪便简直就变得像河道里风干的石头一样坚硬无比，毫无水分可言，死死地卡在肠道的褶皱里，任凭您的肠胃怎么用力蠕动，它都纹丝不动。这难道不是典型的好心办坏事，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吗？所以想要真正利用香蕉来通便，咱们的思路必须得彻底调整过来。您不仅要配合咱们前面节目里讲过的盛起一杯温开水的唤醒法来给肠道补充基础水分，更重要的是在挑选香蕉的时候必须要擦亮眼睛，认准目标。您一定要去挑那种表皮已经完全褪去了青色，变成了明晃晃的黄色，甚至在黄色的表皮上已经长出了一些星星点点的黑褐色斑点的熟透香蕉。咱们老百姓给这种香蕉起了个很形象的名字，叫芝麻蕉或者豹纹蕉。很多人觉得长斑了就是坏了，这完全是误解。对于香蕉来说，长出这种斑点恰恰代表着它已经达到了成熟的巅峰状态。只有在这种完全熟透的香蕉里，那股讨人厌的鞣酸才会被大自然的力量彻底降解消失，它的收敛脱水作用也就随之瓦解了。与此同时，香蕉里对排便最有利的成分果胶才会被完全激活。果胶是一种优质的水溶性膳食纤维，它进入肠道后，不仅不会吸干粪便的水分，反而会像一块吸满水的海绵，让粪便变得柔软湿润，并且温和地刺激肠道壁，加快肠道的蠕动频率。只有吃这种熟透了的芝麻胶，才能真正发挥出香蕉润肠通便的神奇功效，让您远离便秘的痛苦。今天把这3类需要特别注意的人群给大家详细拆解开来，就是希望大家在面对健康知识的时候，不要盲从，不要只知其一不知其二，了解食物的秉性，了解咱们自己身体的真实状况，把正确的食物在正确的时间用正确的方法吃下去，这才是真正的养生大智慧。大家一定要把这些知识牢牢记在心里，这既是对自己的身体负责，更是对全家人的健康负责。朋友们，不知不觉志哥跟您掏心窝子聊了这么久，咱们从一根看似普通饱受误解的香蕉说起，深挖了它背后蕴藏的助眠放松肌肉的科学原理，咱们揭开了香蕉与核桃、温水、肉桂的神奇化学反应，为您提供了改善夜尿、润肠通便、驱寒暖身的实操方案。最后，咱们也严肃地划定了肾病、糖尿病、便秘患者的食用红线。今天这期节目信息量非常大，但我希望每一位认真听到这里的朋友都能有所收获。咱们常说，药补不如食补，大自然馈赠给咱们的食物就是最好的天然药物。只要咱们肯花心思去了解它们的秉性，用正确的智慧去搭配它们、烹饪它们，咱们完全可以不需要过度依赖那些瓶瓶罐罐的化学药物，就能在日常的1日3餐中悄然改善睡眠，解决排便烦恼，赶走身体的寒气。这种方法简单、便宜、安全，不用担心有严重的副作用，特别适合咱们中老年人在日常生活中去坚持。这不仅仅是为了治好某个小毛病，更是一种从根源上提升咱们晚年生活质量，活得更加体面从容的健康大智慧。如果您觉得今天志哥讲的这些大白话对您有所启发，让您觉得重新认识了香蕉这个老朋友，真的学到了有用的知识，志哥在这里恳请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这条视频点个大大的赞。您的每一个赞都是让这条精心制作的科普视频
传递给更多人的强大动力。同时，我也十分强烈的建议您，把这条视频转发到您的家族相亲相爱群里，转发给您的伴侣、您的父母，以及那些经常抱怨晚上睡不好、起夜多、手脚冰凉的亲戚朋友们，让他们也看一看，给他们提供一个简单有效的新思路。您这顺手的一个分享动作，传递出去的是宝贵的健康真相，是对亲人最深切、最实用的关爱。也许就能帮他们免去每晚频繁起夜的折磨，让他们重新找回一觉睡到大天亮的安稳。最后，志哥在下方的评论区等着大家。您平时有起夜多的困扰吗？您最喜欢怎么吃香蕉？听完今天的节目，您打算先尝试哪一种黄金搭配？或者您在日常生活中还发现过哪些食物之间奇妙的搭配效果？都欢迎在评论区畅所欲言，我会认真看大家的每一条留言。咱们接着聊，一起把健康长寿的日子过得红红火火、有滋有味。祝愿屏幕前的每一位朋友夜夜好梦，一觉到天明，肠胃舒畅，身体硬朗，一辈子没病没灾。咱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再会。